话说喺好耐好耐以前，有个国家叫做麻烦国，国王叫做 DIY， 佢系个又肥又懒嘅人，佢根本就唔理国家嘅事，所以麻烦国成日俾外国欺负，令反对 DIY 嘅声音越嚟越强烈。吵架，我喺度瞓紧觉噶，咪嘈啦！国王国王，仁庆王宫外面示威啊！吓，又示威？我已经实施咗最低工资，每个钟30粒豆，仲俾70岁以上嘅长者领取200粒芝麻咯喎！我咁好，啲人喺度示咩威啊？佢哋话你喺皇宫嘅后院前面咗个猪栏，总共设建咗100平方尺。超出咗豬欄管理處嘅標準啊！哎呀，咁麻煩噶！嚟嚟嚟，叫最打得嘅林姐嚟幫我監控佢。皇上，揾我咩事啊？唉，啲人話我僭建豬欄喎，我真係唔知點做啊。皇上，我有辦法。我知道喺神國有位智雲大師，佢好有智慧，佢可以幫你解決難題。皇上，你去找他啦。边个嚟噶？咪就系嗰个真的假不了，假的真不了嘅智云大师咯。于是国王就去神国找智云大师。但是神国的人是讲普通话，而皇上又不记得大人去翻译，所以国王听不明智云大师讲什么。当国王千辛万苦地讲出自己的难题，智云大师就说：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。啊，修身齐家加多个仔啊，治国咩平天下咩意思啊？国王根本就听不明智云大师说什么，他只好回去找林郑谈谈。林郑啊林郑，究竟智云大师叫我做什么啊？我估智云大师是想你去 keep fit 啩。那跟住呢？跟住啊，我估智云大师是想你有自己的家庭啩，生个仔享受夏天人之乐咁啦。哦，咁之后呢？佢叫你做好国王嘅本分，多啲关心自己国家啊。有道理有道理。咁最后嗰个呢？最后嗰个啊，饼癫下饼癫下，系啊，真系谂唔到啊！不如你做住嗰三个先啦。国王每日勤做运动，建立了自己的家庭，仲为国家做实事，而且要做到开诚布公，令大众的市民都支持他。支持 DIY， 支持 DIY， 支持 DIY。由于国家富强起来，收成又好，于是财政主管曾俊蛙就来找皇上。皇上，既然我们收成咁好，可以制造大量的麦饼分给人民吃，但是饼实在太多，不如我们分给其他国家啦。好，就这样决定。咦，智云大师未说过饼颠下饼分下饼分下，我终于做到了，哈哈哈哈哈。就是这样，国王在估下估下的情况之下，做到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，令麻烦国富强起来了。